他就说你要坐近一点，你把这个往这儿搬一点，你压吧。啊，这不是你直播间，我就只想待在一个有人的地方而已。不是，不是，我是想跟你就是，对吧？很久没见了，我们之后还可以聊聊，对吧？啊！哎。踩我也有用吗？这个不要踩。你一进来，白白在吗？不在，那我走了。现在要是我只想待在一个有人的地方，那赶紧找狗干嘛？无话可说，失联的爱，上面的人说失联的爱。刺痛，真刺痛。你下去吃晚饭了？吃过了吗？怪不得呢，刚说天草来了，人家在忙，所以说有人的地方。我说怎么今天那么主动，那么快就找上门来了呢？哎，一进来借口，白白在吗？对啊，借口只是因为狗嘛，主要还不还是你吗？对，主要是来找个有人的地方待着。哦。失联了，真失联了。被凑合了，蛮委屈的。这个人，我不要小幸运了，我要体面。你要体面，确实。给谁发微信呢？没，我在找歌词啊。哦，来吧，凑近点。别堆砌怀念，让剧情变得狗血。你怎么演起了？深爱了多年，又何必毁了经典？都已成年，不拖不欠，浪费时间是我情愿。像谢幕的演员，眼看着灯光熄灭。我把灯光调暗。不用了，不想唱了，太慢了这首歌。红红脸脸，就保留告别的尊严。我爱你不后悔，也曾终故事结尾。是不是要给你点芒果？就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敢给就敢心碎，尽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，在喝彩，流着泪声嘶力竭。很体面，并不辜负那些年。爱的热烈，认真付出的画面，别让执念毁掉了昨天。我爱过你，你我干脆。他们说下一首唱嘉宾。不唱了，不唱了，不唱了，不唱了。嗯，太悲